这榴莲太好吃了。开个哈利猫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它这个没有标，然后果柄也断了。很干。好吃。还好之前买过哈利猫，不然没有标都不敢要。很干很干。就是我最近买的最干的了。好甜呀！来，好吗？是不是好吃这个？开的刚刚好。不粘火，看这太漂亮了。